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小龙女今天又来到了带你们去吃美食的地方。今天呢，来到了这个地方，就是高雄医学院附近的吉林街，还有这里就位在吉林街跟十全路进来的吉林街夜市。然后这里有一家非常非常好吃又经济实惠的卤味哟，好吃又实惠的卤味，这一间叫做陈妈妈卤味。你看哦，独家秘制，这里是来自于北部的陈妈妈。那里卤味每一样都是10块钱，陈妈妈很有爱心哦。你看，因为要照顾这附近的大学生，所以你看这里美食，有豆腐、百叶，有红雪，有鸭掌，有很多，荤的素的都有。然后呢，还有很多青菜，怎么可能都是10块钱啊？要不是陈妈妈的爱心，要订一个大学的学生，怎么可能会有这么美味又便宜的卤味？好，我们现在一样食品来看哦。这里就是陈妈妈的工作室哦。你看陈妈妈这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炉子哎，可见这边学生很多，一下课都会来这边吃宵夜。还有他们要打报告啊，赶宵夜。然后陈妈妈的卤味啊，你看好多酱料哦，你看很多，这里有这个酱料弄下去非常非常的好吃，还有这个。陈妈妈都很大方哎，都很大手笔的，什么东西都给学生哎。最重要啊，陈妈妈有一个很好的爱心，这里的学生办活动需要经费，就会来找陈妈妈买这些食材过去，所以他可以办一场很丰富的联欢会哦。然后陈妈妈，如果你有兴趣来订购陈妈妈的卤味呢，请记住我们的订购专线0975288463，0975288463哦。陈妈妈卤味，让你好吃的爽哦！你看哦，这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哦。陈妈妈很有爱心哦，学生他们要来订卤味，就会来找陈妈妈订卤味，然后就可以办一场很丰富、很美食的餐哦。然后陈妈妈不止这样，她有时候看学生经济拮据啊，她很有爱心哎，你看都会赞助学生美食哎，都是学生寄来的感谢状哦。你看有东方舞蹈社，也有音乐社啊，什么舞蹈成果展，全部都来找陈妈妈，陈妈妈都很毫不吝啬，一定会赞助学生。他又会煮，又有爱心，所以各位朋友，我们一定要支持陈妈妈卤味，等你们一起来哦。